金丝爆满，招财福珠。广东广州的一位粉丝找到我，预算1300，让我给他做一款福珠摆件，是放在家里客厅的，要求精选金丝楠木、树根老料、满金丝的材料制作。福珠造型圆润饱满，憨态可掬，象征着丰衣足食、福气满堂。左前脚轻踩元宝，寓意脚踏万金、招财纳福。接下来一起看看制作过程及成品效果。